DFC 改变的是我一个人，但是我去改变了身边的人，这绝对不是一件小事。还没有做 DFC 之前，你就是一个管教他们的人。可是你在做完 DFC 之后，他会更了解你这个人，然后他也会真的就把你当朋友。宣志哥哥，我觉得他最影响我们的就是陪伴这件事情。不单单只是教我们东西，他更像一个 陪伴我们的角色。就是陪伴我们在学习历程上，然后做这些事情，然后带着我们成长。最重要的是，我觉得他会鼓励我们做一些觉得我们自己不可能做到的事情。对，不管是学习上面，还是说像是 DFC 这个活动也是一样。他很喜欢就是刺激大家，刺激那个时候的我们。发现问题、提出问题很简单，可是你要深入去了解问题很困难。我带着他们做这件事情，我觉得高中生多一点的是思考，他们对于公民议题、校园议题的思考。他就会一直丢问题给我们，然后去思考。那你觉得你为什么要做这件事情？然后你再给他们一段时间去想。我想象力是要有空间跟时间，你太多时间做固定事情，没办法做很多的反思，就是去思考，就是哦，那个时候的我们就已经告诉自己有一个使命，就是传承文化这件事情。这个让小孩子可以关怀他自己的生活，然后也会关怀到别人，他会想到别人是不是也都有问题，那我是不是可以一起来解决。他对性别，他对法律有兴趣的，他们就会很踊跃，是一种另类的成功课堂，因为他把学生想要表达的激发出来。面对真实生活中的问题的时候，他可能需要各种的能力，比如说语文的、数学的、自然的。最有长进的是解决问题的能力，还有我观察事情的角度跟同侪可能会比较不一样。DFC 就开启了我田野调查的能力，就是我要怎么去访谈，要怎么去问长老，就是我要怎么让他愿意把他知道的东西交给我，就是这个那个能力，就是那个时候就长出来，然后我现在就还一直在做这件事情，真的是一个蛮有意义的事情。对，自己主动去学，而不是被动去接受。这就是教学有意义的地方。或许他获得行动，学者就会被影响。他有这样子的萌芽，他的东西其实在未来都有可能发生。对我的改变，其实不单单只是想要成为老师的这条路，而是我想要去影响更多人，去影响更多的孩子。从国中，尤其做完DFC以后，觉得传承文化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。一直到出社会，对这件事情都一直还在我的生活中发生。父母可能就是希望自己的小朋友可以有自信，要善良。那我觉得在DFC的这个过程中，就是小朋友真的有这样的感觉。你要知道你自己很特别，所以你不可以自卑，你要很有自信，你也要知道你自己是在一个很多元的环境长大，所以你要学会尊重别人，你要很善良的对待别人。第一堂课我还记得，我跟他们说，你们遇到这个问题，除了遇到以外，在这个课程里面，你们还可以真实的去解决这个问题。小朋友都觉得不可思议，怎么可能？我是一个小孩。可能以往的经验就是不会，那就是放弃，或者是他就会求救于大人。可是我会跟他说，其实我也不会耶。然后他们就会突然强壮起来。老师不是万能的，所以你不可能都可以解决他的问题。对，那你怎么帮助辅导学生？我觉得是蛮重要的。学生跟老师的角色不是互对，而是平行面对知识。变成说你要引导他们去截取知识。老师是一个愿意听我们说话的人，就是我们不单单是上对下，老师告诉我们我们有什么可以做，然后我们也告诉老师我们有什么想法。我觉得这个故事他不一定要做得很大，而是我觉得他要相信他自己可以改变一些事情，所以成就感，觉得就是自己可以做完成一件事情。我觉得我完成了一件我一开始觉得我不会完成的事情。一方面可以分享你自己做什么事情，增强自己信心，另一方面其实就是要试着跟别人说话，表达自己的意见，分享表达
还要有伙伴合作的这个能力，这样能力事实上是很需要的，经过引导课程的培养。我想过来我的初衷坚持就是我想给孩子不一样的东西，我想要感觉他从我的引导里面去感受到他学到东西了。所以我会坚持继续做下去，做你喜欢的事情，然后你去做你热情想要做的事情，你就把它做下去。我会想尽办法让它持续下去，让更多的孩子有这个机会可以去发表自己，找到自信，未来他们可以带着这样的能力到他们一辈子都能。这个故事是你跟他们一起拥有的那个回忆，然后我觉得就自己很富有啦，就是拥有这些孩子，然后拥有跟他们一起的回忆，一起经历这样的改变，我觉得这是我最棒的收获。